水煮蛋跟荷包蛋到底哪一个比较好，比较有营养？有一个安迪来找我的时候跟我讲，我的孙哦就是营养不良，又很喜欢吃煎蛋哦，他就是伤风咳嗽，皮肤有时候还会一粒一粒会痒。我就跟他讲水煮蛋比较好，要吃水煮蛋。在做了1对1的咨询过后，我跟他讲，安迪，其实你的孙根本不适合吃鸡蛋，因为鸡蛋呢它会过敏哦。我就建议他做了清补条，在做了短短的1个星期，他告诉我，原来现在他已经没有伤风，没有咳嗽，他的皮肤也不会痒了。想要知道到底他吃了什么样的食物吗？点击留言区的链接。我是妍，你的饮食规划师，让你在享尽美食的同时拥抱健康。